机场要先换网络，这两间我问过都是一周20块啦。到附近的景点，这些景点走路就可以到了，所以其实都离得很近。在瑞士的第二天，那现在准备要收拾行李，搭火车到龙江，然后再到因特拉肯住2个晚上。那个喉糖在这边超多种口味。现在出发大约40分钟就可以抵达龙江。超级累，终于到因特拉肯的饭店，从这个窗户可以看到很多人在玩飞行伞。现在要去吃晚餐，是随意找的一间泰式餐厅。这班公车可以到韩剧《爱的迫降》的取景地。坐到底站往下走就会抵达。现场要排队才能拍照。我们现在到格林德瓦，从火车站出来要走10分钟才会到缆车的入口。这个是坐缆车的地方，我们要上去玩卡丁车。建议先在网络上买好票，这样就不用再排队买票。一共有4站，那我们要先坐到顶站去看风景。走那个步道，打退堂鼓，因为完全不敢走过去那个尖尖的地方。从底站往回坐，就可以到玩卡丁车的地方。
之前要写这个安全声明。这个车子也要深尺寸，然后女生的话我是拿 M 号。看了这台车，一开始会有一些平路，所以要用推的。决定要坐船回去。船上还有附设餐厅。坐船的话就比较花时间，大概一个多小时才能回到因特拉肯。赶到格林德瓦的饭店 check-in。 这个饭店离车站左右只要五分钟。我们选的房型是负二楼的，所以明天早上就可以把早餐带进这个阳台来吃。厕所的部分也不算小，然后有附一个浴缸，饭店还有送这个小的巧克力。Yes, what's the name for the reservation? 晚餐选了起司锅来体验看看。So this is your table for tonight. Yeah, thank you. So, potatoes.起司锅有附面包跟马铃薯，然后肉的话是要再加点的。这道我们在网络上查，大家都有点。我们点的这盘新德鸡肉是还蛮好吃的，但是薯饼有一点太干。吃完晚餐出来就下大雨。店附的早餐可以带回房间吃。
有画这些图案标示一些景点。点了龙虾、章鱼跟烤羊排。准备回家，这个巧克力在机场超多口味。最后我们选了这几个巧克力，结果飞机延误了一小时。